分开，因为我一切全部献予你，因为我太爱你。我不是假情假意，我是真心对待你。到现在你我体义袂分开，到底是啥代志？表明到底为着啥原因？你害我每日心情袂安定，你害我心头痒。你敢是真正决心想要甲我断了情？我为你无惜一切来牺牲，你应该会分明。阿辉啊，你敢袂记得你以前的片头是剪甲红记记？唔知是要生钉仔，或者是生条仔子，我着赶紧去买消肿退红的药膏予你。你迄粒脸雾片，唔才会消去。到底你今仔日是为着什么代志，一定要甲我分离啦？我请你最后一次，搁再甲我讲看卖。我怀疑有人替你在安排，是啥人来阻碍？我知影你也每日抱着痛苦在心内，希望你相信我的真情爱。不惊人来阻碍。